以梦为马，追逐爱的足迹，书写浪漫，表白此生心动。爱如玫瑰绚烂，绽放即是永恒。用一份爱之信物，表白内心笃定，不以岁月流逝而忘却彼此初衷，始终为你守护，为你知心。信者得爱，爱是唯一。我是王俊凯，祝大家520节日快乐。